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囧瑟夫古比斯基，今天终于又可以组键盘啦。今天要组的这个键盘呢，叫做 Coder66，是默认的单模，但预留了双模的插口，也就是说可以通过后期加配件来实现双模。工作室叫做 Desktop Lab， 这个名字比较随意啊，台式机实验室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组装。Coder66 的阳节外壳版是1599元，换颜色的话，喷粉版要加100，热插拔版另外再加50。外壳约 1.7 公斤重，全部装完的话大概是 2.2 公斤，分量是比较足的。内胆部分比较有亮点的是，不仅有轴间静音泡棉，还有轴底垫，并且是一整片的，而不是那种需要自己一个一个往上贴的那种，真的太煎熬。话说这个 Gasket 在我被资本家剥削而未能更新的这段时间里，已经从客制化普及到了量产键盘中。有人说这是烂大街，但我不同意。我很喜欢 Gasket 结构的手感和声音，这是个好东西。好东西呢，值得也应当提供给广大人民群众，受到人民群众的喜爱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。键盘的组装结构挺有意思的，通过一整个 CNC 加工处理的铝块，可以看到这些细节都处理得很棒啊。通过这个铝块来连接底壳和上盖以及内胆。由于所有的螺丝孔位都在内部，所以说在键盘的外表没有任何外露的孔位。Gasket 的泡棉提供了很多，作者建议上盖尽量多贴一些，所以就多给了一些。配件里面提供了用于垫在卫星轴下面的垫片，这种形式的垫片我还是第一次见，太久没有装键盘，跟不上时代了。在 Coder66 的 PCB 和定位板上都开了许多小的溃散槽，这有助于增加内胆的弹性，为打字增加软弹的触感。我这次的轴体选择了3种线性轴混搭，压力克数各有不同。键帽是 PBD 材质的极简白，在某宝上价格很便宜，触感很好，只是在边缘处有些小毛刺，稍微处理一下就可以了，性价比是很不错的。用 Gasket 结构配合润滑过的线性轴，打字音是一如既往的好。如果你喜欢干脆利落的打字音，那么直接选择 Gasket 套件和润滑过的线性轴，不需要纠结。Coder66 的内胆软硬度适中，手感一流，外观设计简约大方，工艺处理一丝不苟，外表没有一个外露的螺丝孔位，更是能看出作者对设计的追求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。这个键盘你喜欢吗？欢迎在弹幕和评论区分享你的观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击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一键3连，这对我真的很重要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